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24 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风小事，一开始带恁来关注。关岛遇到这40年来上介强的风台马哇，目前是降做中度风台，按算后礼拜8、1、2是上挖近台湾的时阵。有民间团体发起判死刑了后，伫半年内就要甲因执行的公道案。中选会表示，讲目前还佫一个审核，应该是未赴8月投票。墨西哥的活火山当咧活动，离首都只有72公里远，达准判罚就要甲300万平的民众撤离。讲到这风台嘛，话本地是强烈风台，即马又佫降做是中度咯。目前离台湾还佫真远，这礼拜是袂影响到台湾。不过马哇的暴风圈是经过着这个关岛，也是当地这40多年来上介强的风台。当地政府也赶紧甲地势较低民众撤离。这风台马哇受到高压影响，到时阵呢，离到我北边的角度，也是决定影响台湾的程度。马湾风台已经开始侵袭关岛，海面也拢是大影，市中心开始出现一阵的强降雨，路树花大风吹甲拢歪去。关岛气象局估计，这是当地40多年来上强的风台，当局应该带伫较低所在民众拢撤离。风台伫通过关岛了后，会继续向西来前进。气象局讲，马湾的强度伫台湾时间24下晡2点小可减弱，真做中度风台。不过说来过真强，本礼拜虽然也未直接影响台湾，也过拜六开始，东部海面会有长影。在周1到周3的这段期间，台风是在比较接近台湾附近的情形，所以在随着它北转这段期间，也会对我们附近的天气造成一些影响。气象专家讲，综合澳洲模式预报，马湾风台有7路线比前一天离台湾较远，风台有提前西北的情形，所以可能受到北方造线牵引，往偏东北方向前进。不过西北的角度受到高压的影响，依然有变数，也袂用排除有发布海上风台警报这可能性。这一个观察时间点就是在29号整个高压跟台风之间的这个交互作用的影响。那第二个关键时间点呢，也就是说大概在31号左右北方那个潮线确实是有顺利的把这个马哇台风有抓到，然后可以把它导引到往东北的方向移动。专家提醒，5月底到6月初，计划要去 Okinawa 也是日本的南部，要注意上新航班的资讯。风台路线依然有变数，无论是不是发布警报，预计伫下礼拜1到拜2，会是风台相对离台湾上近的时间点。记者综合报道。前几天伫汤圆有一个查甫人伫车厢内面乱，伊对警察含店员起骹动手，落尾这画面也翕到警察用警棍拍这个民众，这个警察呢也已经去互记过处分。不过有一寡基层的警察是真不满，按算对6月初一开始连续10天要发起这治安消极日，也就是无要来主动办案开单，而且交办的代志也无要处理，针对这项处分呢，就要叫因来撤销。这个查甫人情绪失去控制，伫咧车厢内面大闹，警察到现场处理，也互伊出手拍。尾啊，警方喷辣椒水给压制了，又搁用警棍解拍，互人质疑执法过头，引起舆论的正反论战。中立分局是赶紧解记过处分，依照伤害罪限上。面对种种的作为，就让串联合规的基层被发动治安消极日。伊要伫咧6月初一开始连续4天采取第一波的消极作为，无查证之后，无主动开单，歪处理分局交办的事项。因我也强调，合区内民众的权益未受影响，因为诉求真简单，就是撤销记过的处分。基层会那么反弹，原因是常年来警察机关在惩处程序上的恣意妄为，会造成内部法治完全失信。这要做出惩处外，应该要再做更详尽的调查。台湾警察工作权益推动协会讲，就算是要处罚，也先做完整的调查，已经发函给行政院，讲听说的程序有问题。中立分局回应讲，尊重网络的言论。各界鼓励或者是指责，因拢感谢也接受。强调分局内面所有人拢正团结，袂因为单一事件受影响，士气也袂受到打击。顶多是警政署长黄明昭态度正低调，只跟来讲，伊搁再对外说明。我对外说明。这篇治安消极日究竟是涉人发文的，唔知。验过一打出来了，有人支持，也有人反对，煞变做正反伫咧辩论。记者综合报道。
行政院伫明仔载正式提出道安行动纲领，今年要投入400亿，由交通工程、教育等管道来提升这道路安全。第二目标想要改善道路设计，也有设置。另外，也要对教育来下手，或者交通安全课程进入校园。花莲吉安乡的中央路甲和平路口伫国菜市场边啊，来往的人较多，为着记录人安全，官府完成倒挖车道了后，伫分界道头前佫增设一个记录人庇护道，用来停等。因为它的那个设计啊，太过于前面，可能会造成车辆在转弯还是什么容易去碰撞到。我也是行人，我也是驾驶。我是行人的话，我希望它存在啊。虽然民众对新设施看法无同，不过行政院最近会加强补助，像这款的人行环境优化设施，拜时要宣布道安行动纲领，今年投入400亿预算。第二个目标全力加强道路设计加改善设置，另外也对教育这边来入手，让学生熟悉交通安全的课程。5阶段的教材，从国小到这个高中能够让这个民众从这个小的时候就接触到，包括他当在开车的时候应该怎么做，或是他当行的时候要怎么样来防卫。这是台湾交通安全问题，佫出现伫国际上。日本每日新闻记者实际来到台北市中山区，看到车儿开过人行道，互警方开发，标题写着台湾每年交通死伤的数字是日本的6倍。交通部跟行政院在去年年底就说，今年肇事的件数跟伤亡的人数要下降5%，但是1至2月明显的不及格。我们确实就是输日本输6倍。对，没错，他那就看不到人家的车尾灯，那我们怎么办？我一定要让它下降，现在目标就是降5%。交通部讲，将来经由跨部会合作改善人行的这个环境，也甲各地方政府讨论路权的分配，像是适当开放内边的车道。对安全的角度来讲，机车的路权，这拢是道安工作后续重点。记者综合报道。全台湾有38名死刑犯因为声称涉嫌交代也未执行，真正有民间团体发起公投提案，要求判死刑了后半年内就要执行。中选会受理了后，目前也搁伫咧审理。中选会主委李进勇表示讲，若准备伫今年这个法定公投时间来投票，可能是袂赴的。这些死刑犯根本不会枪毙嘛，那到最后他们就是寿终正寝在监狱里面嘛。这个案子会不会去影响到死刑犯他们提出再审跟非常上诉的这个权益？两派激烈辩论，伫死刑议题论战。下调开公听会，因为今年2月有人提案公投，伫加加行刑法增定死刑确定了后，爱伫6个月来执行，除非法律另外有规定。政府现在做的事情是在保护杀人犯的人权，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我想请问，难道那些被害者家属他们就没有人权？话讲啊正重，提案人齐小店认为，对于死刑犯的保护无应该无设条件。相关公投提案，中选会受理了后，当地审核。啊，不过是不是成案是一个问题以外，准公成立嘛，管委会今年8月举办。时程看起来的话，应该是来不及了。应该是来不及，因为那个公投案的成立必须在公投日前90天以前。对这个程序的进行都是按照既定的这个规定了。看死刑犯的名单，亲像真侪年前涉及台警察的案件，姓王的兄弟夜刀杀害冤警，小弟王碧英2009年互人判死刑确定，已经10多年甲单还未执行，包括伊在内全台湾无执行死刑，还有38人。有关案件是属于中选会的职权，我们必须要等待所有的救济程序完毕以后，我们就一定会依法执行。死刑无执行，甲执行死刑规定有关系。明定只要有非常上诉、再审，还是申请改说宪法，都爱先减慢。台湾已经有3年无执行死刑，法务部讲，只要救济程序无结束，都无法令会当允准。司法院对于死刑改说宪法的案件一直拢无结果。部院小体也是无时间表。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对台湾的威胁愈来愈大，国防部今年针对解放军将有可能北上化的14个沙堡进行总体检，早起有去到宜兰日日间含总为海部进行一个枪弹的操演。另外，日本年度防卫白皮书草案特别讲到，中国当咧强化协部，这台海压力变大，军事兵权也起，背书有经过台湾的意思。由海军跟随敌军派出3台2车突击车，临时分别对宜兰的离岛、总为沙堡进行抢捕的登陆。
陆军南洋指挥部负起守军的任务，机动调派兵力来应应。国军对今年开始陆续针对中共反台可能登陆14个红色山坡进行全面大规模战备体检。学者分析，中共头一波大规模兵力以原以台湾西部为主，依然将做第二波登陆地点，目标是占领华东地区。一旦共军成功的在宜兰登陆了一定规模以上的作战部队，他很可能就会想办法拿下附近的苏澳港，然后再开辟一个临时的机场，把整个登陆地区变成一个大型的登陆基地，让他的后续增援部队可以从这个登陆基地从宜兰地区上岸，然后接着就往南开始进攻花莲跟台东。飞弹精准拍到目标区，陆军航调指挥部早起伫屏东保利山展开小联用实弹操演，出动阿帕奇攻击直升机，配置车舰飞弹、地下火飞弹甲机炮，飞进街内进行攻击。军方也安排当地民众来参访演习训练。还有实弹的那个演练，还有那个直升机的那个轰炸。那你觉得这阵子国军好像经常操演啊？你觉得这样子是比较不错？对，这个一定要的。对中共新冠科学的紧张，日本年度防卫白皮书草案指出，中国是上大战略挑战，加伫强化协部，新冠片面改变现状压力，欢迎伫台海军事平衡，真正起向中国迄边对台是一大警讯。台湾海峡的存在，即便在现在，对于共军迅速运送大量的物资跟部队到台湾，都是一个到目前为止还是一个蛮艰巨的挑战。草案讲到日本来拥有打击地方飞弹、发射基地这实施的反击能力，学者讲台湾爱善用台海天险的优势，经由发展无对等的作战，抵抗中共头一波大规模的攻势来延长战线。记者综合报道。来看2024年总统大选的这个三卡都，民进党的赖清德今日发出民主大联盟，强调立委定调的下党派、下世代、下领域来找精选。那国民党的夏友基今日表示讲，最近国内乌道唱秋，政治和乌道交结，应该爱大声解决国内问题。另外，民众党的郭文哲是到台南拜拜，强调讲选伊做总统，战争风险上界低。2024。团结一致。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是带新北市定调的3个立委参选人参加记者会，等家母带家仔的气势，以民主大联盟做主题，理念相同的拍赢选战。在本次立法委员兼顾选区的征召作业，秉持跨党派、跨世代、跨领域3项原则，希望筹组民主大联盟。结合社会更广、更大的力量，来守护台湾。赖清德表示讲，民进党后壁还有21个等要定调，也是合作的选区还未公布，会找各领域的人才替民进党来投入新血。伊嘛中心会坚持改革乌金，用相关的标准来回应社会期待。另外一方面，传出国民党的智库已经研议未来大选政策的主题，3大重点都是甲乌帮扫掉，打击诈骗和恢复地检组。黑道泛滥、诈骗猖獗、政治跟黑金的挂钩，这些不是我们面临最重要的挑战吗？让人民如果没有办法在人身的安全上得到保护，在社坛安居就会迄拢给讲的啦。侯友宜强调，爱先甲内面安大，才会当对抗外口的。民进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是来到台南的强庙讲战争的议题。我相信我来做啊，第一，内部会和谐一点；第二，这个台海战争危险会下降；第三，中美的关系也会好一点。哦，咱会在居中协调；第四，为台湾的代情一定较进步，较有效率的政府啦，吼，较清楚。面对2024哪6辈拢捧出无同款的政策牛肉，希望互选民认同赢这场选战。记者综合报道。台东达人乡海边仔的蓝靛石用过是真侪人捡去买，是因为真出名。不过2015年这县政府公告这禁止捡去买了后，情形就改善。不过也是有真侪游客是讲袂听，想要偷捡。即马县政府就徛一支牌仔，提醒民众若准偷捡，会甲你罚到破产，是因为上当会当罚到500万。
伫大丹馆上南边蓝靛海岸有一种古长年互海影线甲变圆的石头，是一种泥沙岩。石头顶悬有白线，而且这个白线真特别，画的亲像动物，画亲像数字。早期有人甲叫做图案石，后来以伊出产的所在号名叫做蓝靛石。早期真侪收藏家真介意，一寡人拢会来捡，价销也不假悬。啊，不过这种石头是当地蓝靛村民的建材。在印沙岩里面的图像的白色的部分，然后有一些像很空白的，像什么越南飞啦，完全独一无二。的这些玩家来了以后，我们才知道说，原来蓝靛石有世上的一个宝贝。第2015年，大丹县政府公告禁采蓝靛石了后，就无人来遮捡石头。啊，不过最近可能观光的人较侪，大丹县政府甲达人乡公所特别徛石头恒久远一粒就破产的告示牌，提醒民众甲游客，唔通想讲干捡一粒无要紧，唔来会以土石采取法，重罚100万以上500万以下，也有可能因为无经过地主的同意就捡石头，变做窃盗。啊，现在因为政府的规定啊，就没有人在捡了。听说捡一颗会罚很多钱。地主的部分，如果土地是私有，可能要私有地主同意；那国有可能要国产局同意，用这样的程序才可以免除那个土石采取的一些相关的刑责。县政府讲，蓝靛海岸3公里长，已经协调警方甲花村队巡逻处理。啊，不过东海岸原来有真空的石头，依照土石采取法嘛袂使捡。啊，不过学术研究也是艺文创作的需求，就会当向地方政府提出申请，得到同意就会当少量使用。记者综合报道。伫台中西屯的福星公园囡仔生衰所在，所发生囡仔打着喙玻璃挂吊上意外，市政府表示讲，这公园拢有定期维护，即摆也会加强宣导和处罚。你踩到什么？玻璃。那刚刚医生有没有把你玻璃夹出来？有，怕怕。4岁查甫囡仔正脚受伤包着西布，伊甲厝内人16号前往台中福星公园沙坑佚佗，无想到脚底去挂着伤，还阁因厝流血，疼甲无法度行路。厝内人带伊到诊所，医生竟然为空喙当中验出喙玻璃。那一天我们他是踩到玻璃，因为我晚上带他去看医生，医生是帮他说他旁边还有一点点碎玻璃，伤口旁边，然后就把它夹出来。24号一早起，台中市建设局委外厂商摕着工具将山溪抬过一遍，出现袂少石头甲树枝。其他家长是讲，山溪假日真侪人来佚佗，又刷插杂真侪物件，家己也烦恼囡仔受伤。可能垃圾没有清干净还是什么，因为假日真的很多人在玩，那他们可能会留一些玩具还是什么玩沙子的东西，在里面如果碎掉了，他没有认真去清的话，就比较没有办法预防说小朋友进去会不会受伤。建设局每天均由维护厂商进行沙坑的筛检，每周进行沙坑的翻晒，以确保沙坑的使用安全。后续也将持续的加强现场的宣导。市府是强调，已经联络关心受伤的民众。公园的沙坑，每天拢有委外厂商维护管理，后续会来加强宣导，提醒民众，若是有伫咧公园凊彩等粪扫，会使以公园甲路树管理自治条例相关处6000块的罚款。记者台中报道。讲到桃园机场的运量已经大大恢复，预估今年会有2800万人次，是2019年疫情发生进前的56%左右。今仔日桃园机场也发表无人驾驶的巴士，未来要提供接送旅客服务，这也是亚洲头一个有这款服务的机场。桃园机场今年旅客运量到5月初已经超过1000万人次，4月平均的日运量是9.1万人次。达到疫情进前的68%，全年旅运量估计能到2800万人次，是2019年疫情进前年运量的58%。桃园机场也积极伫咧扫智慧机场自动驾驶接驳车。我觉得还蛮好的。怎么说？就是感觉方便程度跟效率都会提升不少吧。应该还不错吧，因为国外蛮多都是无人驾驶的。是亚洲机场的第一个。第一个。对。哦，那应该不错啊。对，蛮支持的。
在荧幕顶头市要去的所在，自动告诉车就开始驶，同机场甲工研院合作，而是发表全国速度上紧、时速到50公里的自驾长效验证，也是全世界排伫美国航空社天港国际机场了后第2个自动驾驶接驳机场，也是亚洲各机场唯一伫咧国际机场提供自动驾驶接驳，避免疲劳驾驶。机场是24小时在运行的一个服务单位，所以自驾车呢，它确实可以让我们在员工或者是驾驶的调度上面，可以减少很多的人力的需求。因为车速很快，它必须要克服很多这种车况一些相关的一些路况的一个情况这个是在技术上必须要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这是一个我们的一个里程碑。机场公司讲，长效验证路线自第2航厦做起点，经过1航厦航油中心、航警局抑个台北关，全程4.2公里。去年8月开始测试，累积的运行里程超过1000公里，希望会让真侪领航未来智慧机场。经济部也讲，根据国际产业调查公司的报告，去年全世界自动驾驶的市场要加113亿美金。估计到2025年3年的期间，会超过1300亿美金，成长10倍以上。记者综合报道。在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讲到墨西哥因国内的波波卡特佩特火山4月中就一直呈现出来，在当地时间20就出现较大规模的喷发，而且离首都墨西哥市只有72公里远。除了这首都2座国际机场暂时关起以外，在火山附近100公里范围内面的民众，若准喷发，这300万人就要随来撤离。对墨西哥国家防灾中心所翕的缩时影片，看到波波卡特佩特火山山顶挖较倒边的火山口部分日夜连续一阵来喷出高烟甲火山灰，这是5月中的状况。不过到当地时间21礼拜，岩浆甲水石头以及火山灰喷出状况是更加明显咯。Hoy va a ser un recorrido por la zona, va a ser por Puebla, General Sandoval, secretario de la Defensa. 由这个火山离首都墨西哥市只有72公里远，离周边近100公里内底民众估计达到250万到300万人。这段时间各地拢亲像安尼，大路车辆甲建筑物全部拢搭着一层真高的火山灰，空气品质更加是大大恶化。当局除了出动军队协助民众清这个火山灰，分发救灾物资，也随时准备要撤离这200-300万的人口。Pues ya tenía varios años que no se veía esto y pues ahorita otra vez todo volver a cuidarnos. 波波卡特佩特火山号称全球上大的活火山之一。在顶世纪的1947年到1994年期间，将近半世纪无重大喷发的情形。不过到21世纪，大规模喷发的次数是大幅度来提悬，尤其是2012年以来，逐年拢出状况。2019年连续喷出火山灰甲岩礁，期间有4个月之久。这摆连续的喷发已经超过1个月，除了必须影响范围内学校停课，墨西哥市2座国际机场也伫21天来暂时关起来，几若摆航班遭到取消，也是延后。公视新闻，徐嘉玲编译。在泰国北部的批积省透风落雨，地属一间学校的运动场，也搁在厝顶是绑起害死7个人，其中有4个囡仔，上细汉只有6岁尔。当地政府也警告这泰国北部已经进入雨季啊，就要注意这大水雨所造成的灾情。厝顶放落来，现场是乱七八糟，弄派去的条啊含铁皮是四界散喷喷。救援人员是无用伫个喙石堆内面要救受困的学生和民众。积水的现场，阁发现几啊粒骹球含人放弃的鞋。泰国北部的批集省，礼拜一暗时6点半左右，迄当阵天气忽然间是强风暴雨，真侪学生拢伫个伫个学校内，四面无壁，敢若厝顶的运动场内面在耍，但无想到厝顶竟然规个放落来。 ในอาคารเนี้ยยุบพังทั้งอาคารเลยค่ะเป็นโดมใช่ไหมคะเป็นโดมสำหรับเด็กๆมาออกกำลังกายในร่ม 因为代志是忽然间发生的，运动场内面的学生根本都袂赴走，救援人员找几年是找到6具尸体，另外还有一个6岁查甫囡仔送病医了后不治，拢总是造成7个人死亡，18个人受伤，死者是4个囡仔、2个家长和1个工友。ไม่ที่แรกยังไม่รู้ว่าลมนึกว่าอะไรเสียงอะไรหึ่งเหมือนเราไปสมัยไปลบสมัยร่มเกล้าเลย ดังมากโอ้
เราอยู่นี่มาเกือบ40 ปีเพิ่งเจอเหตุการณ์นะพูดแล้วยังขนลุกอยู่นะ 警方讲，伫附近的地区嘛，有几件徛假是倒来，有关当局已经伫当地设临时避难所，互灾民有所在通住。泰国当局是警告，泰国北部的雨季已经开始，这礼拜还会有暴雨发生，提醒民众较早做好防灾准备。公司分章会密连日。定定讲，这警察是咱的灵母共款，不过这警察执法的时阵，敢有执法过头的问题呢？伫澳洲新南威尔斯，就一个95岁得着失智症的阿嬷，伊顶礼拜三伫安养里内面举牛排刀，说互警方用电击枪制服。这个阿嬷当场是倒落去弄着头壳，到目前还阁是昏迷不醒。外界就伫咧质疑讲，这阿嬷行动是惊吓班，佮用助行器，加上伊有这个失智症的症头，根本就唔免用这电击枪来解制服。目前这开枪的警察已经停职接受调查，不过这薪水的部分却是照领。防疫队空中降落来，澳洲的新南威尔斯有一个老阿嬷诺兰，2008年的时阵，为了要庆祝家己80岁的生日，挑战跳伞，互媒体报道。没想到，过15年，95岁的诺兰，搁一摆互各国媒体报道，这摆却是因为警察执法过动的争议，害伊得要无命。顶礼拜三的透早，老年退化而且得着失智症的诺兰，伫安养中心甲一支牛排刀仔摕条条，而且对接着消息过来，警察是一直挖过去。过程中，疑似无听指令，甲刀仔弹掉，互警方对正面含脚趾片拢电击一摆，造成伊的头拢咧涂骹，头骨骨折，脑内是严重出血，已经送临终疗护。At the time she was tasered, she was approaching police. But it is fair to say, at a slow pace, she had a walking frame, but she had a knife. 失智的老太太身材是真细粒子，只有152公分，43公斤，而且搁要靠助行器才会当慢慢行路。这种状况之下，就算伊手提一支牛排刀，警察敢真正一定要用电击，互家属和外界严重质疑，批评警方安尼是执法过动。The use of a taser when a kind word was all she needed. If she was confused, which is what happens with people who have dementia, she needed kind words and assistance and help. She didn't need the force of the law, as it were. 诺兰因兜是一个大家庭，伊有生8囝，佮有24个孙和31个干仔孙。过去伫社区内是真受欢迎，但是伫即摆事件了后，诺兰有可能无法度佮醒过来。社区的民众感觉讲，即件事件是伤罕古，要求了解事件是安怎发生的，而且确保未来袂佮发生。警方拜日是发声明讲，去使用电击枪的是33岁资深的警察怀特，已经互处分，即嘛是有薪水的停职，要接受调查。公司新闻张如平编译。咱常常听人伫咧讲，这坐飞轮机坐偌远，会当累积你的飞行里程数。事实上，你的飞轮机若坐愈远，造成的碳排就愈多。法国政府为着要减少这飞轮机的碳排放，23开始坐火车伫2点半钟内会当到所在，这飞轮机房拢要改取消。这款政策却是全世界遭大声的。另外，伫咧瑞士也有环保人士伫咧日内瓦机场抗议航空污染。法国政府23发布禁止抵停国内航班的法令，也就是坐火车无到2点半钟就到位的所在，航线即马开始取消来减少碳排放，不过转机航班无受这限制。法国交通部长伯恩指出，这措施目的是鼓励使用更较环保的交通方式。佢认为这是全球的创举，强调以这引擎气候变迁甲减少温室气体排放这问题顶悬是真重要。不过批评者认为，这措施象征意义比实际意义较大，禁止抵定航班对温室气体排放量影响是真实。为阻止更较侪碳排，英国石油甲壳牌公司和全团包含烈色和平。伦敦无化石燃料组指定23大楼股东会，100外气候人士拍断新任执行长萨万的地词，其他人成为霸占舞台，了后有数十个人，互人动来搁请出去。Companies like Shell are making massive profits at everyone's expense.
So I put my pride aside to look a bit like an idiot, persuade them to recognise how bad the climate crisis is. 数十位气候人士穿过网坐在楼梯。日内瓦机场表示，天气病骚动和飞航暂停，即马已经恢复。过无偌久，就伫附近举办的欧洲上大私人无人机展示会，欧洲商务航空展，和17个差不多100外位气候人士拍档，两个所在都有人闹代志被抓。官团要求减少航空运输甲废气排放，禁止私人无人机就是第一步。机场发言人表示，机场会对这座骚动相关人士投诉，因为敢若伫1点钟内，到7架无人机无法度起降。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咱台湾国内伫咧欠薪劳，需要外籍移工来咱斗帮助。既然来到这个所在，甲咱斗做，咱就要对人礼数千万唔通无。为着要解决这咱国内欠工的问题，劳动部宣布要增加外籍移工伫咧制造业、营造业、农业抑个中教机构的人数，大概有28000外的移工，其中有一半是看护工，上紧6月中就要来推动。不过，这中人业者也伫咧烦恼讲，这开放毋是虾米款的大问题，只是讲来到台湾，若准是无法度管理，偷走去做违法的工人，这才是上界大的问题。会到啊，会到。甲照顾伊的看护义工讲国台语，国小的老师退休，到长照机构养老的王阿嬷体力不休，也甲机构的人员来耍游戏。老年的生活无孤单，伊有长照的产业欠人的情况严重。劳动部23有高调征聘雇义工的资格，其中包含机构看护义工名额。我是觉得可以缓解到我们那个现场上经营长照机构者的一个人力，目前是可以治标啦。除了机构看护义工会增加14000个名额，营造业会增加8000人，农业义工会增加6000人，制造业会增加600人，希望用个保一个四大产业无够人力。以后各产业都有缺工比较严重的情形，所以劳动部跨部会商之后，那就放宽了，这次有4个产业，像畜牧、养猪、养牛等，或者是像水产，那这个都是可以当单一雇主，他就可以直接来跟农委会申请。由头一摆开放营造业的民间工程，因为既然若是无有够劳动力，工期一直拖，会增加营建的成本，会影响厝价。这样是营造成本会降下来啦，买房的压力会比较轻啦。现在营造成本就一直在涨，涨的时候房价就往上再涨上去了。不过，伊讲中介业者烦恼政府放宽原业动作无困难，也毋过安怎防止倒脱的后续管理，这才是问题。环境跟福利啊，还有薪水是否优渥啊，会成为他愿不愿意留在机构继续奋斗的主要原因。可以开放外国的护理系毕业的劳工进到台湾来从事护理助理的工作，那相信对台湾的照护品质会更好。劳动部讲，新法有过期限是7天，上紧伫6月中会推动。不过，即阵的失联移工有8万外人。中介业者烦恼讲，增加移工的数量了后，若是无法提升管理的能力，也是加强相关的配套做法，只惊制造更加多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做人唔通遐尼认真，事事行行才会久长。这屏东大学就发现讲，这诈骗集团有影是插假状元财，利用学校的名义讲要发包工程，佮惊讲啊，这行政流程是袂负走啊，要求厂商就要先来付定金，付了后过长工就当签约。想袂到竟然有厂商就叫人骗去了30多万，目前已经报案，也呼吁民众就要特别注意。他就这个时间点，我完全打电话就没人接了。手机内底拢照卡住哩无人接的电话，讲好签约的时间，甲学校人员对话消息拢互收回，业者才知影互骗去。花劳力、花时间下去工作，我们也不是说哦一天可以赚多少钱的人这样，所以对我们来讲很伤啊。屏东这间做木工装潢业者，这个月16接到家己公司屏东大学总务处员工的电话，讲有紧急的工程要发包，嘛要买厂商本所烫这物件。提供电话，爱业者甲假厂商联络，对方通知爱付定金。业者敲电话予学校人员了后，对方以无用时间真逼的理由，希望业者代付定金。佮讲隔工就等来学校签约，汇30万予假厂商了后，签约迄天2个人同齐消失，才发现是诈骗集团假学校名义骗人。我只是想要希望连学校也要知道，因为人家是用你们名义了，甚至这个人的名字都一模一样。本校已经去派出所备案了，同时也将这个诈骗的相关讯息 po 在我们学校的首页，也告知我们学校所有的厂商说有这个诈骗
的事件。校方表示，采购案拢会按照政府规定办理，未私底下要求厂商汇钱，已经向派出所报案，嘛提醒厂商，若果接到类似的电话，会当去政府的电子采购网中互确认，以免钱去互诈骗集团骗去。记者综合报道。疾管署预估，即阵这新冠肺炎的这个疫情呢，6月底会到高峰。就医生发现讲，最近快筛阳性个案是愈来愈多，甚至有囡仔中风感染误解啊。另外，为着要鼓励这时代来注疫苗，对今开始只要注第1档到第3档，65岁以上民众就当摕到价值500块的卫教片。第4波新冠本土疫情清关，平均每天大约有2万人患着。有小儿科医师伫文诊发现，最近地处快速检查阳性2条线病人是愈来愈多，甚至有一个囡仔来看医生，家长讲这是伊第5摆确诊，也算讲是另外一种的天公仔囝。一开始就先中了，那中间其实大概每3、4个月，就是稍微间隔要打疫苗之前，那就又再中第2次，所以家长也很困扰，说他一直都不能打疫苗。因为这波疫情当前还有死亡的个案，大部分是无注射疫苗，也是有慢性病的老大人。为了加强高风险族群的保护力，疾管署宣布，对5月20日开始到今年底为止，即要是注射头一剂、第2剂甲第3剂65岁以上的老大人，拢会得到500块的卫教片。没有也会来打。有的话，意外的惊喜。60岁以上的长者，还有一些慢性病的，好像糖尿病、高血压、心脏病这些问题的，或者是他本身就是有重大疾病的哈，这些民众要特别的注意。疾管署强调，防疫解除禁令了后，新冠病毒并无消失。而注射疫苗是预防为着了后并发当正上好方法。到今年4月30日为止，65岁以上老大人，头一剂疫苗注射率是86%，第2剂84%，第3剂是77%。无完成注射人将近30%，所以呼吁老大人赶紧完成3剂疫苗注射。记者综合报道。即马真侪主人拢会带宠物的去外口老老实实的。伫台中呢，就7个宠物公园，负责管理单位说是真复杂。亲像这农业局的动保处就管这猫啊、狗啊，也那运动局是管兔啊。台中市政府是解释讲，这宠物专区的管理是照地点去分配，也那这兔仔专区是设伫咧北区运动中心内面，所以兔仔是由运动局来管。过头带狗仔来台中市的宠物专区耍，但是斟酌看，一寡所在拢无发草啊，阁有一寡窟仔内面拢积水，管理看起来是真歹，嘛互饲主苦小姐是感觉真失望。空有就是说，我们有一个宠物区，但是你没有去整理，我觉得有点可惜啦。可能前几天大雨的水洼，那水洼的话，好像其实土可以平一些，而且因为水洼上面有一些浮有生物，一些狗狗吃了，它们有时候确实会生病或者什么的。但它其实我们直观就觉得它并不是那么干净。台中市目前有登记的狗仔、猫仔有22万只，但是敢若7个所在有宠物专区，平均爱3万只宠物才有一个所在通耍，含台北市每6650只都有一个所在会当耍，差真侪。而且这7个专区，阁是3个无同的局处在管。尤其伫北区运动中心边仔的专区，是设计互兔仔的，但是竟然是含动物无关系的运动局在管。台中市府讲，这个专区内面是因为有安全围篱、隧道。有防洗、防啉水的设施，场地需要维护，为了管理方便，都用属地主义来管。最主要是因为属地主义哈，那当然是建设局的话，就是公园的部分本来就是他在管的嘛哈。然后为什么说后里的宠物专区是我们动保处？那是因为我们后里刚好有一个动物之家，就需要注意的事项可以来跟我们洽询，我们也都会跟大家提供意见。动保处嘛强调讲，目前互宠物的专区是每1年起2间这种进度在起。即马伫清水区和南区拢有找到适合的地点，当在做设计，未来会当互更较侪饲主带狗仔、猫仔去耍。记者综合报道。咱人一个行为、一个动作，才有可能影响到全世界。这中建院生物多样性研究团队比较清境甲德鲁古，发现讲，甲这森林撤掉了后，早暗温差会变甲真大，造成生态系内面真重要的分解者埋葬糖所来输互精神。就安尼生就会减少这土壤内面的养分循环。这也代表讲，这高山农业甲森林开发，唔但会改变微气候，也会冲击到生物多样性。这只就是人叫自然界清道夫的埋葬糖，是真重要的分解者，会将死亡的小型脊椎动物甲做死球带入去土内。
饲幼童嘛促进土壤养分循环。按国内研究团体发现，中高海拔的森林互人错掉了后，日夜温差变大，低数介16度低温的埋葬塘颠倒输予精神的竞争。白天的时候，它会有利于苍蝇的活动，但是晚上温度下降的时候，它又不利于埋葬虫哦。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其实埋葬虫就会变成比较竞争劣势。新生方研究团队对比中非沿线清境甲太鲁阁地区的森林，发现森林无去温差大，影响物种的竞争，确定错掉森林影响到微气候甲减少生物多样性的因果关系。在高海拔的地方，森林砍伐以后会造成比较明显的日温差的增加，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优先需要保护的。生物多样性听落嘛毋是真了解，不过学者是讲，埋葬塘若是减少甚至消失，对生态会有真深远的影响。它可以把一些肢体当中的元素、有机的养分都会带入到比较深层的土壤，让元素再次回到就是土壤的生态系当中。为了种观山蔬菜、开垦民宿，中高海拔的森林互人错掉，地势气候甲生态连锁反应，细只昆虫的死亡也有可能引起养分无法度入去浸土内。中研院研究团队呼吁，对任何观山地区的开发，拢必须谨慎评估。记者综合报道。常常听人伫咧讲，这个不孝有三，无孝为大。也若讲到咱现代人结婚较晚，生囝也较晚。伫台湾未生的翁仔某呢，这比率有15%，平均7对翁仔某就1对未生。台湾的生殖医学会上届新的调查也显示讲，这查甫人针对相关的检查和治疗，拢无够积极。医生也警告讲，不管是查甫查某，这30岁以后，这身躯就开始伫咧退化，愈慢开始准备生囝，这成功的几率就愈低。在一开始还没有进入生殖医疗的时候，就是自己会去看温度啊、算日子啊，那但是每个月还是会看到啊，就是有落红这样子，就会心情上是蛮受影响。林小姐已经结婚真侪冬，翁仔某2个人刚开始想要享受长甘蜜甜的时间，所以无真积极来生囝。但甲真正想要生囡仔时阵，煞甲翁婿做伙拍拼2-3冬，拢无法度有结果，才决定要找医师斗3工，落尾是透过器官婴仔疗程的帮助，才生到一个健康的查某囝。甲林小姐同款为未生来困扰的翁仔某实在袂少。根据调查，有真侪翁仔某对自然怀胎真有自信，尤其男性常常对未生的治疗无够积极，而且拢直直拖延。医师就提醒讲，年岁对怀胎的成功率是真关键的因素。过了一个年龄以后，大概女性在35岁以后，男性大概在40岁以后，它发生那个染色体异常的比例就会开始增加。异常配置的机会增加，所以不但它的怀孕率会降低，那就算顺利受孕之后，它发生胎儿流产的风险也会开始增加。国健署指出，扩大补助人工怀胎已经要2冬，目前已经同意7万多件补助的申请，去年已经有超过6000个器官婴仔出世，占规档出生率未少的比例。希望同款为着未生来困扰的翁仔某，会当赶紧来找医师斗3工。记者林玉凯台北采访报道。伫咱台湾，你唔通怨叹讲你的人生坎坎坷坷，敢若行出去，你的车路就坎坎坷坷啊！伫高雄呢，就有资料显示讲，因为这车路人行道无平，造成民众受伤，这款的国家赔偿案件是上济。不过有机关指出讲，大部分拢是甲这车路补补尔尔，根本是治标无治本。所以因是要求市政府爱甲这个国中小附近的人行道列管，向中央争取经费改善。今日高雄大顺路人行道女子方向面向下半道，事后发现突破出来的钢钉卡着，上起来提过，而且要求国赔。伫三明区阳明路的人行道，某民众踏着路面的砖仔角，还有排水孔所造成的关节卡滑倒，要求要国赔。拢会掉啦，安尼掉。我有来落去就落去。哎呀，伊家家要打啊。有民代发现学区附近的人行道轻轻巧巧的状况，常常看到。阳明国中文藻大学周边的这种状况，市府统计资料嘛发现，公务类申请国赔占比上悬，主要原因拢是道路也是人行道无平，让民众行路受伤。其实我们很常接获到民众反映，人行步道破损或是不平整的状况，导致他们受伤，或者是婴儿车跟轮椅不方便去做使用的情形。
议员讲，道路修补拢用补丁，地标无对本，尤其通学道路原顶真侪学生咧行，要求市府得要搬点列管，嘛要争取搁较侪经费来改善。今年是因为统筹边管税的话，怎么样增加追加部分？那其中8000万也是要给学校去做学校周边的，因为学校教育局他们只是说针对学校四周围而已，至于学校四周外围的部分，我们再继续加强。市府规营已经有编列的经费咧修缮，将会持续向中央争取搁较侪钱来改善人行道。记者王刘婷、陈显坤报道。伫台南宁夏120县道的车路弯弯弯弯，真侪骑车的人真爱来到这个所在，拼速度压车等风神，却定定累惨发生意外。今年1月呢，就3站的死亡事故，警方加强稽查，开出3000多张罚单，也设区间测速系统、车红灯等等的设备。当地居民也讲，平常时啊受检较少，不过假日时啊有关真侪。重型机车拢甲脆，零件甲规箍卡，但120县道的路是弯弯弯弯，佮加上路真宽。真侪骑士介来遮走山，今年1月就发生3件死亡事故，推出警方加强稽查，不过地方嘛是足困扰。这白牌啊，好影响啲飙车有够侪人啦。当地住户讲，平常时较少车来啊，假日游玩有人来遮用性命点票票，其实市府相关局处主要是加强处理，增设车红灯，甲分隔岛的口甲挡起来。佮有设区间测速系统，毋过住户就质疑讲，敢有效？真个点嘛吼，因啊人拢知影对也有，啊对也有是伊减速乱尔，佮无伊就就佮行。编排巡逻、守望、路检勤务等不定点的交通稽查勤务，另外每个月办理监警环联合稽查，针对车辆实施改装、噪音、排放废气检测与取缔。警方正表示稽查，今年1月到4月，参去年同时阵比较，违规数量增加8倍。警方要员是希望民众过弯的时爱放慢速度，确保安全。记者李新武台南采访报道。立港剧团的台剧剧清明时节，伫昨昏头一摆对外来完整的一个排演。这出戏呢，对一对翁仔某之间出现外缘开始讲起，除了探讨这婚姻之间有甚物款的因素，可能会互关系产生变化以外，也讲到安怎来下过人生当中内心的难关。这出戏伫6月就要开始演出，先带观众朋友来去先看先赢。你是要叫我安怎来讲梨花时相？你莫遐大声好无啊？我只是问一个尔。你迷茫的时阵，名叫即个名。秀卿发现家己的翁婿非常有外缘，故事就为这对已经经营8年的牵手婚姻拄着难关开始讲。这出戏是导演吴念真改编作家郑清文的作品《清明时节》的同名舞台剧作品，望透过婚姻之间出现外缘的故事，讲安怎下过人生当中心内的难关。咱咧讨论外遇的问题时，拢咧讲当事人，拢无想讲因家庭的其他人。这个小三因老爸。这老爸要承担足大责任嘛，伊是老师，伊佫是人迄对翁仔某的证婚人，因查某囝仔介入别人的婚姻，所以伊的负担会足大，伊用什么角度去面对伊的查某囝，甲面对众人。清明时节，这出台剧剧已经演过一摆。吴念真讲，每一摆拢有新的演员加入，但是新演员可能较袂晓讲台语，所以因也有请台语指导，除了爱调整发音以外，用词也是重点。比如讲，歌物件做动坏化，歌过的物件吼，歌甲老甲老，你的境界头会老去啊。先前台语变哪讲，听有良相这句话的时阵，人无一定遐尼济。你不如讲人个南山钱较济。立港剧团的清明时节当咧拍拼准备，伫5月23是进行头一摆的对外完整排演，8月份到9月份分别伫台北、台中、高雄演出。记者郭明婷随台北报道。现代人压力大，容易有情绪问题。就专家认为，讲这烧胆会当改善负面情绪。即马世界各地头也开始企业提供烧胆的服务，亲像伫非洲呢，头一间甲人烧胆的公司就开业满1年啊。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
不安、孤单、心情歹，长时间伫个真无用的工作甲生活的时阵，互现代人心情一直无法度真好。这个时阵，也是有人揽一个，无定着会当解决这个问题。最近这几年，全球各大都会区拢开始流行收揽的服务，也是民众另外一种疏解压力的方式。南非上市约翰尼斯堡头一个付费收揽服务，嘛创立满1周年，用50外个收揽人员伫当地产线到处服务，未少人介意。After that cuddling session, I just felt a world of difference, and I was like, oh my God. So we do understand that the impact of touch is that it can really start to settle us into a deeper sense of feeling safe, considered, seen by the person in which we're engaging in touch with. 宣传带走孤单，南非这间收揽服务公司严格检选工作人员，都爱一项一项管控服务过程，人客嘛都爱先登记认证身份。90分钟的收揽服务收900南非币，差不多是台票1450块。按过这个创新的服务商品，伊的介绍甲安全，也是互民众会怀疑。Well, depends on what kind of person's going to be giving me a cuddle. And you see, nowadays it's not safe. For 950, I'm not sure. But for a service of cuddling, I wouldn't mind. I wouldn't mind being a cuddler. 心理咨询师是赞成开放的态度，建议民众把收揽当作一种沟通方式，收揽甲别人产生连结，搁增加亲密感，无一定毋是一种放轻松的好方法。公司新闻牛眼编译。有旅客指控，这个国泰航空的空服员伫咧提供服务时阵，因竟然用英语甲这旅客呛讲，那准备要讲这摊仔英语的旅客是无资格摕到摊仔，互旅客感觉是受到歧视，也引起众人批评。国泰航空已经发出3解声明回信咧，而且这3位空服员也已经互洗头了啊。有中国的民众2日坐国泰航空伫成都飞香港，伫机舱内听到空服员用英文伫咧笑就的乘客，加无坦的英文讲做地毯，伊就录音铺喺网络顶，指控国泰航空的服务歧视。对录音的内容听到，因讲旅客若是讲袂出无坦的英文，就不爱互伊无坦。3个空姐愈讲愈欢喜，一直讲袂停。At Cathay Pacific, the world is at our fingertips. 官方的宣传影片，空服员真亲切，不过加这么乘客指控的天照旅客形象差真多。国泰航空一连2遍发声明道歉，讲已经暂停相关空服员的工作，并且内部也进行调查，3天内公布调查结果。不过，互网友笑讲，敢若是无晓无紧。并伫23暗，国泰国发第3遍的声明，讲会甲涉及这件代志的3位空服员辞掉，强调个别员工严重违反公司的规章甲道德准则的行为，公司无法度容忍。这么就看乘客是毋是有法度接受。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吉兰到新竹对23度到30度，苗栗到云林对23度到32度。嘉义到屏东对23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2度到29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1度到29度，还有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